一共6个。这里边4个。这里也碎了，蛋壳，这是压碎的，应该是。咦，这糟了，4个，这粘的呀，回去再整吧。一共6个，这里边5个，这里6个。哎，不对，啊对，哎不对，我刚才拿了几个？拿3个是4个，这里6个还是7个？忘了。这里是5个，这回我得查准点。这里4个，这里有1个鸡蛋，再一个怕我的。这里边5个鸡蛋。呀，5个，3个，3个，这里边6个，4个鸡蛋，这里边6个，3个，4个，这里5个，有俩绿壳。这窝是4个，3个，不是6个，哪3个就照3个说了，俩，这里1个鸡蛋，一个，还是1个。这窝是9个，9个鸡蛋。哎，拿错了，这是假的，这个是真的。这窝是10个，搁手里一拿感觉不对劲儿，重量不对。那假的呢，它轻。5个，10个，这里边4个，2个。这鸡现在肯定是有上山下蛋的，因为白天就能听见鸡在那山上叫唤，咯咯哒咯咯哒的叫。4个，这里边俩，
地上这块没有，就这些，完事儿了啊。捡完了100来个吧，收工了啊，咱们就明儿个见吧，拜拜。